全面涨价的时代要来了吗？前阵子水电、燃气刚涨完价，最近高铁也传出要涨价。国铁发布通知，武广、沪杭、沪昆、杭甬4条高铁的1、2等座涨幅在20%左右。为什么高铁要涨价？预计有3个原因。第一，数据显示国铁负债6.3万亿，每年的利息支出就超过了2000亿。目前的高铁只有6条线路实现了盈利。第二，高铁是由省、市、国铁3方出钱建设，现在省市2方拿不出资金，要国铁一个人出钱。第三，很多小城市的高铁建成了，但人口却被大城市给吸走了。比如2023年，北上广深、杭州、郑州、合肥等大城市的人口都实现了增长，很多小城市的高铁只能来来回回拉椅子，根本回不了本。不管是之前涨价的水电、燃气，还是这次的高铁票价，我们可以发现，只要一吃紧，很多原本不算经济账的公共服务行业也得开始算经济账了。这给了我们一个非常明确的信号，那就是4个字：全民化债。之前我们负债建设的大型项目，因为吃紧，只能大家一起来消化这些债务。所以按照这个思路，接下来还会有一批涨价潮。第一阶段，民用生活类涨价，比如水电、燃气，之前已经涨了一波，但是仍然还有涨价空间。第二阶段，交通基建类涨价，比如高铁、公路、高速、桥梁、机场、港口。目前高铁开始涨价，剩下的估计也在酝酿中。第三阶段，市政公用类涨价，比如公交、地铁、大巴、游乐园、景点，现在很多地方都在摩拳擦掌。第四阶段，民生保障类涨价，比如医疗、教育，但是这些领域涉及到最重要的民生问题，目前还不能下结论。关注段公子，只讲真话。